冷焊机熔焊丝的时候，钨针是放到焊丝正前方1毫米的距离，这个焊丝要贴实了板材，把它压得稍微实一点。第一个焊点形成之后，顺着第一个焊点的尾部往下走，一个点压住上一个点的尾部，这就是冷焊机熔焊丝正确手法。如果说放到上方了，这样就会起球，融化不了这个焊丝。现在说一下冷焊机的焊点排布。当第一个焊点焊好之后，在这个焊点的尾部，就是它的1/3处这儿，然后再来开下一枪，一个焊点重叠上一个焊点的1/3左右，不用焊得太密。焊完后的焊点就是这种效果。这个是黄铜焊接在一起的效果。这个就是黄铜焊完后的效果。这个是紫铜，下面那个是铁板，现在满焊一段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看一下这个焊道。像这种小缝隙可以不用加焊丝，直接焊就可以。这就是冷焊机的连续焊接。这个就是冷焊机的点焊。冷焊机它就是瞬间高温、瞬间冷却，两块母材自熔。当第一个焊点形成之后，顺着焊点的尾部往下走，一个点压一个点，不用焊得太密。冷焊机加焊丝的时候，钨针放在焊丝正前方1毫米，一个点压一个点往下走。这就是加焊丝后的效果。这个就是冷焊机的连续焊接。现在看一下9700A 的整套配件，这个是主机，上面这个是一个软枪头的焊枪，枪头都可以任意掰转，这个是一个手控开关，这个就是自动变光的焊帽，戴着它就是保护眼睛的。下面那一个是脚踏板，这个就是压气表，连接在这个主机的后面。
焊内角的时候，乌针伸出来稍微长一点，确保乌针能够得到这个焊缝。这是0.7个拉丝板。看一下这整段焊缝，焊点就是完全白亮的。加焊丝的时候，乌针要放在焊丝正前方1毫米，一个点压一个点往下走，不要放在焊丝正上方。放在正上方的话，焊丝容易起球，画不了这个焊丝。冷焊机焊接的时候，乌针伸出瓷嘴3到5毫米，磨得稍微尖一点。焊的时候把第一个焊点给焊好了。第一个焊点形成之后，顺着焊点的尾部往下走，乌针和母材的距离就是1毫米，把距离控制好。加焊丝的时候，乌针放在焊丝正前方1毫米，一个点压一个点往下走。加的是0.8的不锈钢焊丝。